树木跟电线被风吹得不停摇晃。抗瑞台风还没登陆，就已经为绿岛带来15级强风。绿岛民众拍下今天早上的风相当可怕，风大到房子像地震一样的摇晃。风雨真的超级无敌大，从昨天晚上那个玻璃震到现在。凶猛浪花狂拍猛打，今天一大清早，绿岛出现狂风巨浪，把木头碎石打上岸。室外全都雾蒙蒙一片，能见度相当低，就算在室内也可以听到强劲风雨拍打窗户发出声响。什么叫世界末日的要求的狂风暴雨？绿岛昨天一整夜风强雨骤，让居民相当不安。有居民家中铁皮被风雨吹到掀起，摇摇晃晃。绿岛乡公所宣布，绿岛公路龟湾到温泉路段预警性封路。南寮渔港船舶昨天就早早入港避难，交通船也停驶，船只捆绑紧靠在一起，做好防台准备。华新闻陈君毅绿岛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